一个为了让新加坡更有特色、更有新年气氛的活动，因为太精彩了，就成为了吸引新加坡本国人最爱看的活动之一，更成为吸引全世界的人来这里找新加坡的快乐。这个活动叫做庄艺大游行。那么大家有没有想过，要多少心血才能成就一晚的壮观场面呢？今天香哥哥，我们就一起来探讨庄艺姑娘克服万难，一年庄艺一回的故事。全球的观众朋友你好，还有新加坡的朋友你好，我是美香，也是伊娃。今天呢，我们非常高兴在新加坡的人民协会的一个小小的会议室，跟3位漂亮、舞蹈跳得很好、脸上充满了女性魅力的年轻朋友在一起。那么这3位女性呢，我用4个字来形容她们，一个叫快乐，一个叫庄艺。什么是庄艺大游行呢？我想向全球的观众朋友介绍一下。我们的前总理李光耀先生呢，认为过年要有过年的气氛。难道新加坡没有过年的气氛呢？那当然不是嘛，是因为在这个1972年的时候，新加坡全面的禁止放鞭炮，所以我们的前总理李光耀先生就认为说，我们还是需要有过年的气氛，因此从这个1973年的农历春节大年初2开始，就有了一个游行，叫做庄艺大游行。好，那么今天呢，我们的题目就是他们克服万难，一年庄艺一回。首先我们要介绍的就是他们的老师，非常的漂亮，然后呢，肚皮舞、西班牙舞、中国舞蹈都跳得非常好的张晓明女士。张女士你好。你好。然后再来呢，因为就是你绝对不敢相信她参加庄艺大游行35年呢。我们现在这个庄艺大游行到今年是迈入到42个年头，她参加了35年。你不要以为她很老，她很年轻，她从她读书的时候就来参加了，是不是？对那就是陈美兰女士。大家好。另外一位呢，就是参加了4年，今年因为学校的功课比较忙，李珊慧，叫你小姐是吗？可以啊。可以好。首先我想请这个美兰说一下好，如果用一句话来形容35年的这个庄艺大游行的参加生涯，你会怎么样来形容？多姿多彩。我很想问因为我们是属于那种比较 drama 型的人物你的感情也跟这个庄艺大游行有关系吗？就这整个过程里面经历到你的生活，因为35年你的人生也会有很多经历嘛，对不对？对。它一定伴随着你成长，对吗？对。那它伴随了你哪几站 ？OK， 就从读书的时候开始吧，就几年级的时候？那时候我应该是中2的时候，那我记得那时候是我第1年参加庄艺游行，我还记得当时候我们庄艺游行是在早上的，所以我们是在主区，然后慢游行，我们在一个定点表演完了，然后游行，然后慢慢就演变到现在的庄艺游行。可是你跟他结缘是朋友介绍、学校甄选，还是自动报名？我是跟我的老师来的。我从学校，我的老师肖叶鹏老师，他是我的指导老师，他介绍我来庄艺游行。那你记得第一次跳的舞？因为35年跳过各种舞种，对不对？对。那第一次的你还记得吗？我最记得就是第一次的舞蹈，跟初恋一样了。我们来听听看了。我记得当时我是穿着短裙、靴子，戴着帽子，跳蹦蹦，跳蹦蹦。就是这样，有点像体操式的那种那是我最早的第一次。然后接下来的就慢慢有华驻舞蹈，因为太多年了。是。所以
有没有哪一年啊？有没有哪一年是，因为庄艺大游行是要让大家快乐的。对。那有没有哪一年就是可能自己的身上亲人或朋友有些什么比较感伤的事情发生，你仍然用尽力气去跳舞，让人家快乐？庄艺游行，对，在你自己身上有没有发生？好像我来讲我的一个啦，例如说我大学一毕业失恋了嘛，那你做广播员，你播歌的时候，各位听众朋友，欢迎您收听这首歌曲，然后呢，歌曲一播就在那边反正没有人看见就掉眼泪哈。所以你有没有这样的经验过？我有这样的经验，不过不是在庄艺游行，是在国庆日的时候。哇，可以分享一下吗？我父亲去世，就在当天。是，那有没有哪一次这个舞蹈你觉得学起来非常的困难的？我觉得今年的庄艺游行这个俏花旦是比较难度高一点。是，对，因为等一下我们才说。好，我们先来听到珊慧哈，珊慧想问一下，你的这个结缘的因缘也是因为老师带领吗？还是自己想要参加？因为我想告诉全球的这个观众朋友，新加坡的这个庄艺大游行啊，是由人民自己去投入参与的，积极的参与整个的活动，然后带给全新加坡人快乐、年节的气氛。所以如果你有机会来新加坡旅行的时候啊，如果你选的是农历2月，我真的很希望你看看我们新加坡的庄艺大游行，是不一样的一种感觉。那你是什么样的原因来参加的呢？我第一次参加庄艺的时候，是因为我姐姐也有在人协跳舞嘛，所以她就说，不然你来试看庄艺啊。然后我讲OK 啦，等我就跟她一起来。那你第一次跳的时候，你还记得跳什么？你不会跟她一样也是蹦蹦吧？不是，是因为我只参加4年嘛，所以我4年来跳的都是华族舞蹈。然后我记得第1年我参加的时候是，那个我忘记那个舞蹈的名字，可是那个服装很重，那是我人生以来穿过最重的服装，因为明月几时有？是那个，因为它有一个很重的shoulder piece，要穿在身上，坎肩这样的东西，对吗？很重很大。然后那个服装本身也是很重，因为是一个紫色的，然后很大件的袍。哦，对，有点类似唐朝的衣服吧？是不是？因为通常我们唐朝是很富丽堂皇的，啊，那大概几公斤你还记得吗？大概几公斤啊？不记得了。如果加shoulder piece的话，可能有10公斤，没有5公斤，不是很确定，就是很重啦。那你跳起来的时候感觉怎样？很不一样，因为之前也有在学校跳舞嘛，然后服装都是很轻的，所以跳起来就是比较简单啊。可是庄艺本身就那个舞蹈虽然简单，可是因为那个服装本身还有脚要踩高跟鞋就比较难，对。哇！而且你们都是在这个马路上跳，对吧？对，道路上，它不是像说你在舞台上这么平坦，对吧？而且可能有难度。有没有发生什么意外的插曲啊？例如说，哎呀，漏带了什么啊？这边没有插到什么，或者是你们的整个团队里面有没有发生什么特别精彩的故事可以分享？尤其是美兰35年了，对吗？不一定是发生在你身上，但是你看到的、听到的，有没有什么庄艺大游行的故事？我记得有一年，我们跳踏歌的时候，我们是在 F1 整条跑道都装上水。哇，新加坡的 F1 方程式的跑道，那开车好过瘾，你好像哪里都跳过是吗？那么我们就是在水中这样一路跳，然后有些舞蹈员就跳到鞋子都掉了，然后还是继续跳，对，那一年是最不一样的，就是我们 F1 整条都是水道。对，哇，那年是跳什么？为什么会在水道上踏歌？对，就表示在农道里面工作的那样的感觉。对，不是，是少女踏青。哦，少女踏青，那掉鞋子也是应该的嘛。这样男生比较看得到我们的脚，对不对？好，那么这个庄艺大游行还有什么有趣的故事要分享呢？我们先休息一会儿。多少年了，你过着同样的生活，说着同样的话语，逐渐失去生活的动力，逐渐失去生命的享受。But really, you have the right and the ability to choose. Cherish yourself. 我是伊娃，也是美香。
珍惜自己，这是你的新选择。I'm Dick Lee, and this is your new choice. 当然了，在我们这个他们克服万难，1年庄艺一回里面呢，我相信他们身边发生的故事一定是很多的。可是，在分享之前，我还是想问一下老师啊，您指导他们大概有10年了，对不对？那也要告诉朋友，因为小明老师刚刚动了一个手术，所以说话的时候呢，可能会比较轻声细语一点。不过没关系，我知道我们的观众朋友都是很耐心的，所以老师可以放心啊。就是这10年啊，每1年的庄艺大游行都是新加坡非常重视的一个年节节庆的活动，也就是说几乎是全民欢乐的一个活动。那要带领这么多人，然后要编这些舞蹈，你通常是怎么样构思？还是它是有个团体一起运作？我们是有个团体集合起来运作，包括就是我们的创意小组，选定每年庄艺游行的主题，了解，然后再来进行创作。是，那通常从选定主题开始，一直到这个表演啊，正式的出来表演，这期间大概会经历多久的时间？基本上就是1年。哇，所以你可见得这是一个非常认真、非常用心筹备的一个活动。对，没有错，对不对？那些服装呢？因为你现在看，今年我们的主题是什么啊？今年我们的主题色彩是布海重新。布海重新，同心，对，布是那个衣服布料的布，对，然后海是海洋的海，对，布海同心，对，这可以做一个解释吗？ OK， 我们今年是以巴蒂布来作为主题。巴蒂布来讲就是比较多色彩一点，就是要跟人家解释，要不然其他国家朋友可能不懂。就是东南亚的马来人的色彩。哦，手工色彩的哦，手工色彩的，所以这代表着我们的团结。是，虽然说这是华人的一种节庆，可是我们选择了一个马来人的布料的一种色彩，就代表我们种族和谐的意思，对吗？布海同心。然后今年这个舞蹈叫什么？你跳这个舞蹈 ？OK， 我们今年跳的是俏花旦。俏花旦。哇，那就是看到很多很漂亮的女生，对吗？对，我们这次是有700个舞蹈员，是由我们时下人民学会的舞蹈房 PA Talent 和17组的新加坡舞蹈团一起组成的。那年龄层呢？大概跨越幅度？对，我们的年龄层有从5岁到60人士。哇，这个俏家蛋也太多蛋了哈！有小小刚孵出来的，还有孵到一半的，还有已经都孵出来很久、跳了很久的人。那这个俏花旦这个舞有什么特色吗？因为我看到你这个上面有一个令哈。对啊，这有什么特色呢？主要这个舞蹈是呈现我们的令在飞舞。而且我们舞蹈员主要是必须跳出那个俏，灵俏跟那个媚。又要俏又要媚。所谓7分灵巧3分媚。哎呦，太有学问了哈！你表演一下什么叫做7分灵巧3分媚？可以稍微在这边做一些动作吗？哇，美兰，我刚才看到你跳的时候哈，这个转得非常的自在，它有什么诀窍吗？是不是我们就头这样转一转就行了，还是什么？其实不可以使用蛮力，你使用蛮力来讲，你真的是越跳越糟，是要轻轻的动，那个铃子就会摇。
哦，所以它越轻巧，它对动的越多。对啊，你这样死力摇的话，它反而就没有动的那么多，对吗？而且我们的铃子有分为蛇铃、蛇铃，对，啊，绕铃、绕铃、圆铃、左右铃，左右铃，对，啊还有一个是凤点头。哦，凤点头，对哇，这些都是我们女人来吸引男人的 pebble 吗？在跳舞的时候让那些男生头晕眼花的，是不是这样的意思啊？其实这个主要就是这个舞蹈就是由戏曲里面的俏花旦跳出它的特色，哦，了解。编成的中国舞蹈。是，那在这个化妆上面，你们今年是不是也是配上去的？为了配这个主题？对。啊，我看到你们的这个好像眼线特别拉得高，对吗？这是要突出眼睛。对，戏曲的画法。是，所以其实蛮用心的。那这个服装的整个打扮造型也是请专人设计的吗？小明老师？对啊，是从中国。哦，从中国。那这整个舞系得过奖，对不对？对，这是由中国四川的刘老师中国四川所编导的。编导，然后他们特别坐飞机来到新加坡，指导我们，然后我们在一起练，是吗？呀，他特别飞到新加坡来指导我们老师们，老师们在分口是这个团体，大概700个学生。可是他们的是只有20个人跳，对吗？对，没有错。那我们把它改成700个人跳，对。那这个有什么困难度吗？这一定很困难啊。呀，相当多困难跟配合度。是，也就是说这个铃转动要整齐，对，然后眼睛看的方向要一致，对，才能够把那个娇媚表现出来，对吗？那今年我们是在哪里表演啊？F1 的跑。今年也是在 F1 了，对啊，因为已经那个踏水踏了过瘾了，对。那今年有水吗？今年没有，今年没有，是就直接在那边。那美兰，我想问一下，你觉得哪一边的表演你印象最深刻、最喜欢的表演地点？我觉得在乌节路是不错。为什么？因为乌节路我们整条的走上左右两边都有那些观众直接交流。在 F1 来讲，我们整个跑道观众席是在上面的。比较就不是平行的看你们的表演，而是他们站得比较高一点，对不对？对。那珊慧啊，你今年没有参加，会不会自己觉得有一点？你现在看到他这样，你会觉得哎呦，要是我参加，我也可以在那边这样转啊转的，会觉得舍不得吗？还好吧，因为每一年的服装都很特别，很不一样。是，今年是领子，去年是袖子，对呀。那你明年会继续再加入这个行列吗？我得看我的时间允许不允许了。是的。那我听说你本身的行业是？我现在是学生，我在就读南洋理工读物理治疗师课程。物理治疗师。对。哎呀，我觉得你不管做什么都是让人家快乐的一件事情，对吗？物理治疗就会让人家快乐，病人不会有那么多痛苦。你觉得庄艺大游行最大的吸引力是什么？以你4年来讲，就每当到的时候，你会有兴奋感吗？因为要1年的排练嘛，对不对？那你觉得啦？对你来讲，它最大的吸引力是什么？因为有些人是迷恋那个灯光，有些人是喜欢听到那个人潮，有些人是有一群好朋友大家在一起，就是让你觉得很回味的那个是什么？我觉得是群舞吧，因为庄艺不只是一支舞蹈而已，是有很多不同的组合在跳，所以你也可以跟别的组沟通啦，所以交流。这是用一种行话叫尬舞嘛，就是互相比较，看谁跳的比较好。没有啦，就可以交朋友啊，可以跟他们拍照啊，就是比较特别啦。比起那你的家人呢？家人每次都会来看你参加庄艺大游行吗？看是在家里看吧，但是有时因为这里都是有电视转播的。对，不止在新加坡，在各个国家都有10多个国家都可以看得见，对吗？那珊慧，你有没有什么小故事可以分享的？就是在你这4年，虽然不算很长，如果跟这个美男美女比起来的话，你可能就4年实在是还要乘以好几倍，对吗？8倍都还不止呢，哈。那你觉得有什么特别的故事可以分享的？我觉得是
我记得去年因为在那个 finale 的时候，有一些华族舞蹈演员站在花车上面，然后是有放那个很小的鞭炮，很像 firecracker 这样的，然后那个火很像有碰到那个演员，对，是，但是大家还是跳下去，对吗？去年的主题是雪中雪中火。哦，所以看起来其实也并不容易的，对吗？对观众虽然看得很高兴，可是你们投了很大的心力，对不对？那美兰还有什么故事可以分享的？我相信一定是很多，因为35年嘛，一下子可能并不讲不完。其实现在的专业游行在早期来讲，我们是以新加坡为主。都是新加坡人表演，把现在进化到今天，我们有很多个国家都来会参与我们一起表演。哦，也就是已经是一个国际性的活动了。国际性啊，有哪些国家参加？有菲律宾、印尼、日本、韩国、泰国，还有好多个国家。哇，那这样子的话，给你的感觉会有什么样的不同？哦，我们会觉得我们看到很多不同国家文化的东西，可以结交到很多朋友。他们通常是1个礼拜以前飞来，还是很早就会到达？他们会提早几天，对，提早1、2天来啊。除了它是一个国际的一个表演活动之外啊，有没有什么很感人的故事可以分享？因为我相信，我们一年呐克服各种的困难，这困难可能都讲不完了，道具的困难、服装的困难、舞蹈的困难、人员的困难，各方面，那一定有很多很感人的故事，对吗？在早期来讲，我们是以华人为主，可是现在我们已经参差了4大种族，是马来人、印度人。跟我们一起参与也跳你们这种舞，就算好像我们这次敲花旦，我们其中2组是在新加坡蛮有名的华族舞蹈团，马来跟我们一起跳。哇，这太好了，这才真的是因为体验嘛，相互体验对方的文化。哇，我觉得这个庄艺大游行现在已经不只是节庆了哈，有一种感情上的交流。但是你们怎么样照顾身体健康啊？我相信这个一定是要彩排嘛，那难免就担心自己感冒啊、发烧啊，万一脚扭到啊，这个还是坚持上场嘛，从来没有人说发烧没有来什么的。我记得在一个彩排的时候，我们有一个舞蹈演员，我们之前开场的时候有一个放烟花，那么那烟花它烧了掉到他的靴子，然后靴子烧破了那洞。其实靴子很厚，他没有感觉，等烧到肉的时候，他靴子已经一个洞了。可是这位舞蹈员还是很好，他是忍着痛把它跳完。哇，这是。我相信这不是一个人，应该是很多人。他是个学生来的。对。那小明老师，你可以告诉我，到底庄艺大游行有什么魅力，让一个人可以坚持这么多年参加？我们等一下才问他。以你来讲，你教学，你看到的那学生的表现，你看到这一群人700个人一起跳舞，你觉得最主要是什么东西？我觉得是一种合作跟团体的力量。因为华族舞蹈，我们希望在新加坡能够更加的发扬光大，而且传承下去。所以，当各个团体的老师们都有同样的共识，想要把舞蹈跳得更好，让新加坡人或让整个世界各国国家都可以看到这样的演出跟这种精神。是，我觉得新加坡会有一个特色，因为你如果华族舞蹈在中国跳，那当然是很纯粹了，可能也跳得比我们更好。但是重要的是，我们新加坡可以融合各个种族一起来跳一个不同文化的舞蹈，说不定下次我们可以跳一下印度的舞蹈，可以跳马来的舞蹈，对不对？这是我们生活在这里人的福气，对吧？那美兰，如果我想问你说36、37，你会跳到几岁？你才决定说我休息了，我不要再跳了？其实老实讲，我本身真的很喜欢跳舞。如果允许的话，我的体力允许的话，我很想继续再跳下去。那问一个小秘密，你是体力越来越好，跳得越来越好，还是因为年纪大了？现在当然是还可以啦，当然是不比年轻小妹妹的体力吧。所以你听得懂吗？你听得懂吗？珊慧，她的意思就是明年不可以逃跑，不管多忙都要参加。
好，那么今天非常谢谢这3位老师，小明老师、美兰呐、珊慧他们。我觉得他们呢，今天因为我们节目的时间有限，实际上我相信他们一定是晚上在家里也有练啦，吃饭休息时间也练啦，不断的就是想给人家看到最好的舞蹈，让全新加坡人、全世界的人都开心。希望你下次来新加坡观光的时候，选择这样的一个时机来看我们的庄艺大游行。那么一会儿我们就要看他们的彩排了。同时跟您说，下期同一时间再见。再见。现在全世界都在找民间艺人，中国有中国好声音，台湾有星光大道 Super Idol， 而我们新加坡有什么呢？新加坡有庄艺大游行。许多人因为兴趣参加了庄艺大游行，可是爱上了舞台，爱上了表演，也具备了艺人的精神面貌。但是也有一些人呢，本身就具有才艺，得到了庄艺大游行这样的平台展现自己。那么今天我亲眼见识了庄艺姑娘们的庄艺精神，觉得相当的佩服。如果有一天你也可以找到一个地方，让你全心全意的投注热忱，就算是难免辛苦了点，也能够尽情的挥洒自己的才华，应该是人生相当不错的机会吧。好了，我们香哥哥下次再见了。力的呼声，让你的生活更美好。